我是一个天文爱好者，我想开启真正的天文之旅，获取更多有趣的信息，而不仅仅是仰望星空。有人问，花那么多的钱搞天文、搞航空是干什么的？我认为，因为它是非常的重要，它是一个包括人类所有科学门类的一个学科，既是生物学、化学、物理学，甚至于这个哲学，它是让我们理解我们的过去，也是让我们预测我们的未来。夜晚仰望星空，我们会发现天上真的是无穷的空虚，但是科学家们告诉我们，其实的确是无穷，但不是空虚，他们是在这个光中间解密了宇宙的很神秘的故事。天文是一项令人着迷又充满挑战的爱好，从肉眼观测到普通摄像机，再到计算机控制的天文望远镜，我们虽然已经可以更加、更远、更从容地眺望星空，但仍然有许多挑战在等待着我们。比如，如何发现光行差、绝对星，如何研究暴涨理论等。无论什么样的困难和挑战，都无法阻止一名爱好者对天空的探索。138亿年前是时间的开始，宇宙大爆炸在一个非常短的时刻，一个无限小的东西一下子变成无穷大的宇宙空间，而且我们的宇宙还不停地在膨胀。然后很久以后，一个很奇特的时间出现了生命，接下来出现了人类，然后他们开始观看这个天空。除了仰望，如果真的能够进入天文的世界，无疑是幸福的。那些火箭、宇航服、太空飞船，能让我们挣脱地球的引力，冲破大气层的束缚，真正冲入太空。太空，那里到底是一个怎样的地方呢？上个世纪，人类终于鼓起了勇气，离开我们这个舒服的大气层，克服了地球的引力，冲击了太空。太空是一个比较可怕的地方，你的生命会在几秒钟就消失了。但是科学家们想了一切办法，让我们不停地往前走。不断跃出天际的探测器就是我们的使者。我相信，人类一定会变成我们银河系的主人。宇宙探索每一次进步，源自于过程中每一条物理公式的计算，每一次新星球的发现与命名，每一次探索器在新星球的成功着陆，每一次对航天技术细节的把控和改良，每一次看到星云中的希望之光，甚至每一次的自我否定。火箭升空，卫星环绕，我们终于见证了太空的一小步，人类一大步的辉煌瞬间。戴上特殊材质的宇航手套，穿上功能齐全的宇航服，戴上宇航头盔的那一刻，人类便不再寂寞，宇宙也不再寂静。宇宙，太空，我们来了。老师你好，我叫刘宇宁啊，我是个歌手。我刚才关注到了你的名字有这个天文相关的词。哦，是吗？对，就宇宙的宇，对不对？对的对的。我跟宇宙没有关系，但是我也会飞，我叫飞苹果。是不是会飞的苹果？是的，是的，是我刚到中国玩的，起我自己这样的一个名字，但是一不小心就变成我真正的名字。我现在连房产证上都写了飞苹果。哦，我觉得很好，很好。
随苹果老师，您是否是资深天文爱好者？说不上，我肯定不算是一个专业人，但是我是一个绝对的天文爱好者。原因是因为我比较幸运，是有机会参加到一个比较重大的一个项目，就是那个上海天文馆的展陈设计。所以那个是您参与设计的，对不对？没错，它是一家美国的公司设计的外观，然后是这里面通过10年的一个设计，从前期的方案征集、概念设计、优化设计、深化设计，一步一步实现了这样的一个梦想工程。它会成为全球绝对最大的，也是最有勇气的这样的一个天文专业主题的展馆。我是花了10年去设计的这一个展馆，对吗？对的，对的。哇，那我觉得听这个老师这么说，我觉得这个上海天文馆，我觉得应该又是中国打造的一次世界之最，是吧？没错，全世界最棒的。没错。然后我觉得我还什么时候能开，我还特别想去看看呢。是明年大概夏天。很多科学家跟我说，他们启发成为科学家都是看过一些展馆。明白。然后我希望，未来很多年轻的上海和上海周围的更多中国年轻人嘛，他们能在这里面受到启发，然后也加入到这样的一个大型的中国天文的这样的一个计划中。我明白，就是他们更多人通过参观这个天文馆，能够喜欢天文学，然后参与到这里面。随苹果老师，你对中国航天是否有新的认识？中国的航天，我很幸运的经历了几个我觉得比较有启发性的一些里程碑，包括当然是杨利伟第一次是登上了太空，还有我觉得让很多人都非常惊讶的是，中国是第一个国家是把一个探测器送到月亮的背面。那中国是第一个可以把这个探测器，因为这个非常难，非常难。难在哪里？就是说你看不到你的航天器的这个轨迹，所以他们是先把一个卫星放到这个月亮的轨道，然后再有这个探测器落地，所以这是一个很伟大的一个里程碑。还有中国，我觉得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情是，就是天宫2号，它会成为中国真正的太空中的一个实验室。就是太空站，对不对？对的，没错，就是人会很多，就像你刚才说的，你就可以申请去，在那边去，待6个月什么东西？待6个月。刚才您形容一下，我估计我3天都坚持不了。反正就是在里面要做各种的，关于物理学、关于化学、关于生物学的一些研究，然后这个空间站就是除了国际空间站是唯一一个另外的一个空间站，会比较有影响力。我们在我们那个天文馆的设计中也有这个展项。它一般来说是观众看一个展览，就是说看东西就是从外面看着，不能碰，不能参与进去。对。但我们在这里面希望就是创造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体验，就是观众可以直接穿越这个空间站。就是你可以去感受空间站里边的感觉吗？刘宇宁，你对中国航天至今取得的成就有什么想法？我觉得就像我刚才其实扮演的那个天文爱好者的那个感觉是一样的，就是他的状态是有焦虑有这个疑惑，然后呢，而且又有这种很紧迫的那种感觉。就比如说他在这个思考的时候，在查数据，然后翻书架找各种东西，然后又用望远镜之类的，因为真的有千千万万的人为了这个探索宇宙然后为了人类的这个科技的发展呢，我觉得做出了非常非常多的贡献。对，包括我们马上要建成的这个上海天文馆，我觉得这都是在人类历史上的一些非常重要的里程碑，可能这个举动也会被记入史册。所以我觉得也希望我们中国航天事业能够更强、更棒，发展得更好。我相信会再一次推动我们这样的一个太空之梦。我是对这个东西有很大的期待。我们一起期待。谢谢老师，谢谢您的鼓励。
好，我是遇见馆藏的发起人黄英。今天非常感谢与您能够参与到我们遇见馆藏的录制。然后这期的主题呢，其实叫语图，所以呢，关于这个语图呢，我也有一些问题想问问您。什么叫语图呢？语图其实就是古代地图的这个概念。就古代的地图叫做语图，对不对？对对对，是的，是的。所以其实大家如果想看到就是最多的语图，应该是在国家图书馆，有非常多的古代的语图的一些记载。那我们都知道，语图的核心呢，就是一步一个脚印去丈量外面的世界。那我知道，就是刘瑜您特别的忙，所以想问问，如果现在可以让你抛开工作，到外面去一个人走一走，你最想去哪里？最想去哪里啊？我因为这2年也走的地方挺多的，不过我想去一趟真正的沙漠，就是真正那种荒芜的撒哈拉。对，去沙漠看一看。哇哦，之前有去过吗？之前拍戏的时候去过宁夏那边那个，但是没有往里走。就腾格里。我忘了叫什么名了。是没事没事。好，希望你能够尽快实现你的愿望。好，来。